己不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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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各位法师，愿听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我们看课本222页，应该讲到42经到48经这边。这个是六路畜生。因为我们可能隔了蛮久，所以有些稍微忘了。杂含它主要就是五蕴六路处啊，就是蕴处，然后缘起啊，然后这个讲37点分的啊，就是主要是这四大部分啊。讲五蕴无我的，讲六处无我的，讲缘起无我的，以及啊怎么样证得无我的次第啊，就是道体受，主要是这四大部分。那这四大部分构成佛法的核心，那其实就是啊这所谓的道。那么这个道最重要的就是两部分，一个就是道理。那么这个道理，这个理就是讲实相，它不离开无我的道理。因为世间跟出世间最大的差别就是你知道无我，或是你执着于我，重点在这里。就是你学佛最主要的是从执着于我到知道无我，它就是这样。那先讲这个理啊，就是我到底是什么？从哪里生出这个我见、我爱？我见、我爱是生死的根本，是轮回的关键啊，轮回的根本。所以先告诉你，我见、我爱是怎么来的？我见、我爱对我们有产生什么样的影响？那怎么、为什么是无我？怎么样证得无我？这个是佛法的核心。那么离开这个核心就不是佛法。那后面几天我们也会说到啊，这个佛弟子听完佛说法之后啊，舍利弗问他，那你们听了佛说法，那佛都讲了些什么？如果有人问你什么是佛法，你要怎么说？这个舍利弗就跟他们讲，什么是真正的法？调伏贪嗔痴的才是法。就是你这个法里面没有调伏贪嗔痴的，只是讲哦，你念佛有多少功德，你吃咒有什么功德，你这样诵了这部经啊，我有什么功德，都没有讲怎么调伏你的贪嗔痴。那么怎么样？为什么要调伏贪嗔痴？贪嗔痴对我们有什么样的过患？调伏贪嗔痴对我们有什么样的功德？这个都不讲，只是讲哦，这尊佛的功德多大，这个菩萨的功德多大，这个咒有多威得力啊！告诉你，这样不是真正的佛法。啊，这一部分佛法被很多人误会。啊，那么你念的这个经啊，有多少功德？你念这尊佛啊，多少功德？你拜这部忏消多少罪，都不告诉你罪怎么来，我们为什么会有苦？告诉你真正的苦。那你看这个舍利弗就跟他说，所有的法不离开调伏贪嗔痴。怎么调伏贪嗔痴？为什么会有贪嗔痴？有贪嗔痴有什么不好吗？没有贪嗔痴好在哪里？那用什么方法调伏？怎么样调？
那这个是佛法的核心。那么我们看杂染，就是我们就四大核心，其实就是两个道理。我刚刚讲，不管是解脱道、菩萨道，杂染这个讲解脱道啊。那么解脱道这个道一定包含两部分，一个叫做道理，一个叫做道路啊。很简单，就是这样。道理就是那个真理是什么？我们所执着的我为什么会给我们带来痛苦？这个世间为什么会有这些现象？我们为什么会受苦？我们为什么会不断的受苦？叫做轮回。为什么？那我们该怎么办？那讲这个，所以很简单啊，就是我们为什么会受苦啊？因为我们有业。我们为什么会有业？因为我们有烦恼。我们为什么会有烦恼？因为我们有我见我爱。那我见我爱为什么会有？我们怎么生出来？那你要怎么样去除这些？从哪里？我们刚才讲，佛法是调伏贪嗔痴。你不讲调伏烦恼，你只讲这样做这样做会有什么功德？那没有关系到调伏烦恼的。那所有的戒定慧都是为了要调伏贪嗔痴。那如果你自己本身没有戒定慧，调伏不了自己的贪嗔痴，你只是期望佛的戒定慧调伏你的贪嗔痴，那不可能。佛的功德因为你意念它转移到你的身上，那不可能。这可不是佛法，你一定要了解这个事。所以杂染间四大部分其实就是两部分而已，无我的部分，真理的部分。什么是无我？从哪里可以知道无我？从哪里知道众生执着我？从哪里？从身心现象。身心现象一部派来讲，不离开一处界。那阿含，你杂染间里面最主要的就是无欲无我，从无欲身心上。那舍利弗也讲，那所谓的说法就是调伏贪嗔痴，从哪里调伏？从自己的身心上去调伏，不是从别人的身心啊，从自己的身心，不是从佛的三十二相八十种好，不是从佛的名号功德，是从自己的身心去调伏自己的烦恼，这个是很重要的。那自己的身心就不离开什么五蕴，分析起来不离开什么五蕴，不离开什么十二处、六入处，不离开什么十八界，不离开这些就叫做蕴处界。那么这些现象，世间的现象，观察起来，身心的现象，世间的现象，观察起来，你就看到什么流转的现象。生灭生住意念，这个叫做流转。生住意念，生住意念，流转的现象怎么来？仔细去研究，你就发现到是缘起。不管是世间的，不管是国土世间的，还是五蕴世间的，还是有情世间的，你看到六道轮回不停，天到地轮回不停，看到有情从生老病死旋转不停，看到烦恼造业受报，祸业苦流转不停，这个叫做流转的缘起。那么这些现象很多人不知道，佛跟你说了，说清楚了，讲明白了，那怎么办？烦恼怎么样变成苦？怎么样我爱我见我爱怎么样变成轮回？这个就是缘起。那缘起的现象包含蕴处界身心起贪嗔痴流转的啊，但是就是从蕴处界讲烦恼怎么升起，烦恼怎么消除，在整个来讲这个身心世界它是怎么一种现象。那么有流转的必然有什么？有幻灭，有贪嗔痴必然有去除调伏贪嗔痴的方法，这个才是佛法。
中国的佛教徒啊，这是汉传的，大部分都不讲这个，不讲怎么调伏贪嗔痴，只讲怎么借由佛的功德、佛的威德力、菩萨的功德、菩萨的威德力来消灾免难，这个是错误。借由佛跟菩萨的威德力，经跟咒的威德力来增加我们的功德，来消除我们的灾难，不对。所有的灾难都是从一业而来，所有的业都是依烦恼而来，所有的烦恼都从我见我爱而来。你要不减少造作恶业，要不减少这个烦恼，要不就是从根本解决我见我爱的问题。这个没有做到，你不管佛有多大的威德力，菩萨有多大的慈悲心，都帮不了你。真正佛菩萨的慈悲在告诉你，怎么问题出在你自己身上，你怎么样用功，用什么正确的方法用功。很多人能用功，但是方法不正确，解决不了问题，所以这个是佛法最主要的。那我们现在五蕴颂讲完，要讲六入处颂。五蕴跟六入的差别，五蕴纯粹只是身心现象，六入一定包含内跟外。讲六入处一定包含内跟外，因为我们的身心可以就比较心理化的来讲，就是偏重心理的叫做什么五蕴色受身其智，偏重感官的知觉感觉的认识的，就是偏重那种感觉感官的，我们叫做生理，偏重生理现象，这个叫做六入处。那么六入处一定感官是感知外界的东西，所以它一定是什么？一定是有外六入处，还有内六入处，有外六入处，一定是内外合在一起的。所以这个就变成十二处，你的感官去感知这个世界，重点在感官、感受、感觉、感知这一部分。这个叫做入处相应，六入处。我们看有没有六入处受，入处相应。那么这个一定牵涉到感官跟感官所认识的世界。那么这个是比较完整的。那如果偏重在认识这一部分，那么就是十八戒就偏重，就是六入处再加上什么？六入处虽然我们的感官是面对这个世界起种种的反应，就是眼耳鼻舌身意对色声香味触法起种种的贪嗔痴，你种种的受想行，就是根尘世合而生触具受想思嘛，这个就是五蕴跟六入的合。可是重点在哪里？在那个心在眼跟色起分别，叫做眼识；在耳跟身起分别，叫做耳识。所以他就偏重在讲这个六识概念，这个就是认识的概念。我们怎么认识这个世界？我们认识这个世界是透过感官来面对这些境界。那么重点是你认识这个境界之后，你起什么想法？你是怎么分别的？那么这个就是你烦恼的根源。所以这个讲得更细啊，这个就是叫做十八戒。那运处戒就是这样来的。因为我们隔太久没讲了，我们再把过去学的或是一些东西再做稍微，我们有一个比较纲要性整体的概念，那么有助于我们掌握现在所在学的东西。
就好像你对整个台中市的大概知道了，那你知道广华市在哪一条路上，那么离哪里离哪里离哪里啊，你都可以通了。等一下要去火车站，要去哪里去哪里，我可以走哪一条路，可以走哪一条路。那这个道理可以通过哪一个法哪一个法啊？其实它是互通的啊。所以因为我们大概隔了蛮久了啊，所以现在我们讲的是六路出啊，那把整个闸啊稍微再说一下啊。那它主要的就是两部分，一个就是道理，一个就是道路。道理的部分不离开实相，实相就是我相、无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基本上就是我。就是到了大圣啊，就讲的无我无法无我啊，讲空啊，讲一切法空。阿含经是讲一切法无我啊，那这个无我就是无欲无我、舌处无我，还有呢缘起无我。好，那么有些人没有办法，有些人没有办法这样理解这个理，他就知道无我，所以。怎么样依次第来证得我？累积这个戒定慧的资料来证得我，这个就是道理。所以缘起相应的这一部分是杂音众，他讲缘起啦、这个戒啦、这种种这些的次第啦，讲这个的缘起次第都放在杂音众里面，就是比较多一点。那么专门的就是五蕴众。你讲五蕴的，讲五蕴无我的，怎么样从五蕴身心的现象里面看到烦恼升起，执着升起，过万在哪里？怎么样去证得无我？一个是从舌处跟境界的相应上，一个就是从缘起分析这个现象，分析这个生命的现象、世间的现象，那么从这个现象里面了解切我物。另外就是。怎么样累积啊？怎么样修行这个次第？那所有的经，后来所有的大乘经也都是这样，每一本经都有修行的宗旨，就是解脱，或者是大乘宗旨是成佛啊。那它的理论核心，它就是无我啊。那用什么方法去证得这个这样的一个结果？每一本经都有。所以你读每本经都要理解，尤其是大乘经，它一定包含这三个层次：修行的宗旨跟理论，修行的方法跟次第，然后才有什么修行的殊胜跟功德，一定是这样的。但你如果没有，你只知道哦，比如说念大悲咒，我可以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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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都不知道什么是大悲咒，大悲咒的核心是什么，如何修大悲咒，你都不知道。你知道我念了大悲咒啊，我就可以降魔消灾免难这些功德，不是这样子。你真正去看那个讲大悲咒的千手千眼无碍大悲心陀罗尼，他告诉你，大悲咒是以大悲心为主的，菩提心为主的啊。你即使不离开大圣，都不离开三心啊，还有无所得心。要用什么心去念这个大悲咒？以平等心、大悲心。无菩提心啊，这个用这些心你去念，念了你才有这些功德，你都没有啊。就好像一盘菜，告诉你这个菜有什么营养，有什么营养，你要怎么煮？你没有，你就菜放在那边啊，天天跟他烧三支香，你就会有功德？没有这样的，天天念啊，菜你很伟大啊，你去煮营养啊，你没有去煮，煮了没有吃，没有如法的去煮。把它煮到烧焦，把它烤焦了，那也没有一样。所以很多人不懂得佛法，那这一点学了很久，非常努力，一样没有用。所以你一定要先了解佛法的核心。好，那么现在讲到六路处，六路处跟五蕴最大的差别在于，他看到就是我们面对这个境，最重要在于这个境。当然五蕴也讲戒，但是比较没有那么详细。五蕴只是讲受想行，重点在那个受想行。那身心的一个状况，由内观察自己身心的状态。六路处除了身心状态，主要在讲心跟戒，五蕴在讲身跟心。
六路在讲心跟见，主要是在讲这个。好，那我们看222页，应该讲到42到48这里。那前面是讲，好，我们再要看一下前面的经啊，那不然不知道。好，先看220页啊，前面是讲佛用神通去度化三加僧，讲这个，然后讲三加僧都是外道，外道，然后外道其实就是去死，他们其实是用火然后烧的，就是拜佛外道。然后佛祖就跟他讲，真正在燃烧的是烦恼，真正可以去除烦恼的是智慧，就讲这个那你单单用那些仪式所以我常常讲，佛教徒有时候就变成仪式化，不管是持戒啊、修定啊、诵经啊，它本来就是戒定慧，但是后来就变成仪式化、形式化。那这种观念其实后来就慢慢变成修行的一部分。比如说，你认为只要做早晚课就有修行了，就对得起佛了，就早上诵经啊这样。那有些人就是说你早上晚上都要诵经，那在外面回不来怎么办呢？请人家帮我诵，就变成你事业有佛，所以一定要有人来诵经。送给谁听？送给佛听。那中午要五供，那我不在怎么办？请人帮我五供。好像你没有供佛就吃不饱一样，我不在家里面那个小孩我不在，要请人家帮我去喂，不是这个意思。你供不是佛要吃饭，是我们在吃饭的时候起感恩心，因为我们能够得到佛法，要感恩佛，我们能够去量解脱要感恩佛，培养那个感恩恭敬心，一切法从感恩恭敬心去。那么主要是要培养你的恭敬心，并不是你不在佛就会饿肚子，不可能，哪有可能？不是，是吃饭的时候想到佛，有好东西的时候想到佛，培养那个感恩恭敬心。那现在也有很多人就是要消灾，我就诵几部经消灾。诵经居然消灾，灾是从哪里来？那么我发愿要诵1000部地藏经，可是地藏经太长，诵不了怎么办？分给每个人诵几部，集合起来就1000部。佛法不是这样子。前几天我又听到一个法师在说有一个居士那么有一个法师生病，那么他发愿要诵100万遍的什么咒给他，回向给他。但他送不了那么多所以就分给家里的亲属每个人送几遍，集合起来回向给他这种观念都不是佛法的观念。第一个，不是你送了咒就可以，你不是送了咒你就有这个咒的功德，有佛的功德，那么不是你就可以把这个功德那么给了谁送给谁，那么他就可以依你这个送咒的功德就可以消灾，都不是这样。我刚才讲，所有的功德都要从你自己的内心，业报是自作自受的，你不可能消除任何的功德，佛也不可能给你任何功德，佛只告诉你怎么样获得功德。就好像再伟大的医生也不可能在你不吃药的状态下，不接受戒定的状态下，然后就治你的病，不可能。你念医生的名字回来病不会就好，你念药的名字回来病不会就好，甚至你念了这个药跟医生的名字之后还回向给那个人，让那个人病也好，我告诉你这是不可能的事情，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可是我们都在做这件事。那么阿含今天告诉我，其实佛法是怎么修的，那像这些外道也是这样用这些火就
让那个火燃烧就可以具足功德，就可以消除业障。这样做了几十年都在修这种行，就是想办法让那个火不灭啊，居家火、福田火啊、根本火啊，反正就要保持火不灭，然后以拜业火，然后这样就可以解脱，这样就可以消除业障，这样就可以增加福报。只是我们把那个燃火的仪式变成诵经的仪式而已，变成持咒的仪式而已。那三家是佛陀一讲，他就知道错了。真正的问题不在让火保持燃烧，真正在燃烧的不是那个火，是你的贪嗔痴。你要保持的不是让那个火燃烧，是要保持那个智慧火不断，不是要保持那个你今天在烧的那个火不断，不对。你看佛陀一讲就讲到根本了。三加色虽然是外道，修了几十年，一听就知道错。多少的佛教徒啊，都不知道佛法在讲什么。即使有人跟他讲你这样做了，他也不认为是错。他多冤枉啊！费了那么多的时间，用尽了一切的力量，费时间、费金钱、费生命，去学那些没有意义、没有用，去做那些没有意义、没有用的事，冤枉啊！冤枉！真的，佛教徒很虔诚，用功的时候很专注，但是你不能靠虔诚专注就获得功德。没有，真的，就好像你吃的时候很虔诚，吃的时候很专注，你吃错东西一样没有营养，一样是把毒素出出去，并不会因为你虔诚专注，你吃错的东西就不会产生作用，你没有的作用它会自己升起来，不可能。所以，就好像你拿沙来炼油一样，再怎么虔诚专注，加大努力。也练不出油来，你拿的是沙，所以一颗一顿的石头都没有一芝麻的油，这个一定要知道。好，所以我们来看，他在讲这一些。那前面前面四十一节是在讲这个前面也有，就是怎么样，如何才能见无我，是在讲这个。甚至力就是无我的道理。好，那四十二，所以这个四十一天就是其实就是无我，根本就是无我，我跟我所，我内四真即外现象，我内四真，就五蕴身心跟五蕴身心所面对的，其实六处所面对的一切境界，有执我，那么有我相关的就是我所，就是境界，就是我所，眼耳鼻舌身是我。色身香味触是我所，那么有我爱就会引起我所爱，有我执就会引起我所执。其实，那问题都在我爱我所爱，我见我所见。那么这个都是我执我所执，其实在这里。好，所以四十二到四十八，我们讲到这里，他就在讲如内六处。这个是内六处，眼耳鼻舌身，如是你看一样。佛陀在讲五蕴的时候，讲五蕴怎么观，若内若外，过去、现在、未来，内外出世好丑有尽。那么都是什么？其实都不是你以前认为的那样那么它都不是实在的，它只是缘起而合，暂时的现象。它不是一直都是这样，而且这种现象只是生死当中的一种现象，它不是实相，实相是无我相，告诉你这个道理，你不要执着这个相。那么内六处是这样，外六处呢？你所看到的色身香味处，就是眼耳鼻舌身意所见的色身香味处。那么你透过感官认识的
就是眼识、耳识，这个就是六识证，六识证。所以再加上这个气就是十八界，十二处加上六识证就是十八界。那眼识、耳识、鼻识、身识、意识，它只是你心在眼根上，那眼根对这个境界，心在这边起分别的眼识。佛陀有举一个譬喻，这个火在草上点燃，它叫做草火。在牛粪上点燃叫做牛粪火，在木头上点燃叫做木火，其实就是这样，火是一样的，用瓦斯点燃叫做瓦斯火，用油汽油点燃的叫做汽油火，基本上只是燃烧的物质不一样。视也是这样，在眼根上起作用叫做眼视，在耳根上起作用叫做耳视，其实是这样的。好，那所以他这里讲，那么视之后就有所谓的六畜生，前面是那六畜就是四十一经讲的六入畜内，那么外入畜这个是四十二经，四十三经它是四十二到四十八，这个是总说的，照理讲应该要一步一步经列出来，那好像心经。这个色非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是一个方法。受想行识亦复如是，后面都一样，就不用念。类似像这样，照理讲要讲详细，要讲受不异空，空不异受；受即是空，空即是受；想不异空，空不异想；想即是空，空即是想。那因为都一样，所以就怎么样？后面也一样，这也是一样。所以四十一经讲六内入处。观，这个是要观的，观这个身心六眼耳鼻舌身意，过去现在未来内外好走出息点见，观这个，那么耳也是这样观，那么六内入处观完就观什么？外六外入处，色身香味触法，眼界所对，然后再观眼识。耳识、鼻识、身识、意识，他这个眼是写，然后就耳、鼻、舌、身、意识，就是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然后再观什么？眼处、耳处、鼻处、舌处、身处、意处，这个就是四十四阶，四十二到四十八就是这么算的，前面是四十一阶嘛，如内入处六内入处，这个是四十一阶。四十二经就是外入处开始算，四十三经就是六识生就是眼识到意识开始算，那么四十四经就是眼处到意处，那这个处就是根尘识而合生处，这个识就是四十三经，那么根是四十一经，尘是四十二经，四十一、四十二、四十三就是根尘识去观我，那么根尘识合而会生处其实就是身心面对这种境界，感官面对境界，身心的反应，那么这个叫做六处生，一般来讲就是眼界所生处，耳界所生处，一直到意识界所生处，那么这个就是六处生，那这个是四十四经，你一样去观无我，无常无我。好，那么处有这个根尘之合而会生处，那么处去生就是处会伴随着触受想思，都会在根尘识合而之后生起来。聚生就是一起生了，就是你的这个体就是心所会同时。升起这个反应那么生什么受想思，所以四十四经是六畜生，四十五经就是六受生，那这个一样在这里观我因为前面四十一经怎么样证我，你要怎么观察得我你可以从身心观，可以从身心也感官上去观，可以从境界上去观，所以从感官面对境界心起的
种种反应器官。那么可以从心所这一部分感官面对境界所起的受、苦受、乐受，单单从这个受去观。这个受有从眼根起的，有从耳根起的啊。你看到这个大便啊，感受不好；你听到这个骂你的声音啊，这个感受不好。那你听到障碍你的热受啊，眼、耳、鼻、舌、身，去从这个受去观。那受。受从它的状态主要有三种：苦、乐、苦、乐跟不苦不乐啊。那有些讲到五种苦乐喜忧受，但是从它的身体处来讲，就是六种而已：眼界所生、耳界所生、眼耳鼻的身体所生的，就感官所生的眼处，面对境界所生的，所以叫做眼处所生受到意处所生受，还是你想起过去，想起未来，身体。升起那个忧喜苦乐，从这里去观察这个受实在不实在。好，另外就是想，种种的想啊，想，因为感官面对之后，想过去，想未来啊，想谁想谁啊，就一起想。那有种种的想，耳朵听到声音之后有种种的想，鼻子闻到之后，鼻子闻到味道之后啊，种种的想啊，舌头吃到这个味道之后啊，比如说你吃到臭豆腐，你。有这个味道，有这个感觉啊！喝到这个咖啡啊，在几十年前啊，谁就送我这个咖啡啊？就开始想啊，这个咖啡啊，想让我想起啊，怎样怎样啊，想起以后啊，我要去哪里哪里哪里哪一个地方哪一个啊，就种种的想啊。那这种感觉让你想起你恋爱的时候啊，让你想起你的小时候啊，那就种种想，那你还要去想这个想怎么来的？分别来。那这个想实在吗？不实在啊！所以说，其实就是这样慢慢去探讨，知道我，因为这个就是我的一部分嘛，这个都是我的一部分啊。这讲起来是很细的东西嘛。好，所以它只是总的来说了，眼处所生想，那么眼处生思啊，这个已经就是五蕴里面的受想思。受想行识，你看这合起来就是五蕴啊。受想行识，行是思心所为主的啊，然后前面是识，怎么样啊？识受想行识，听就是这样。所以这个是五蕴六处十八界，五蕴十二处十八界可以合起来的，听就在这里。好，那思主要思是行心所，就心所里面最重要的。除了受跟想之外，我们的心所就是心理状态啊。那么心的反应这一部分主要都在行，除了受跟想之外，其他都是行心所。行心所非常多啊，就你看五味七尘法里面，除了受跟想之外的全部是行心所。那行心所里面主要是思心所。那思心所里面，这个都是名相的啊。但是，其实分析就是难免要有名相，就好像医生看病啊，这什么病什么病啊，就有一些名相医学名词啊。但是他就是用这个来形容太多了嘛，他一定要有一个名词概括这些概念啊。那这概念越分越细，这名相就越来越多啊。佛法就是这样，那佛陀时代也难免啊，因为一定要有一个名词。专业名词，那来概括这种概念。啊，后来越分越多，阿毗达摩师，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杂案经，已经有部派的名相在里面，已经是了，因为这个就是，这个是说一切有部的解体嘛，所以它里面其实已经有一些部派的名相观在里面。啊，你看我们看那个后面的解释，你就知道，其实它已经有很多名相。我相信佛陀时代就有，但没有那么多。佛陀时代没有那么复杂，也没有那么深奥到很难去辨知。不然你看那些外道，拜佛外道，他哪里知道那么多？他都天天就是举行一次，他没知道那么多的。但是分析细起来，佛陀是有从各个不同的人。有些是婆罗门啊，读了很多吠陀经典啊，
里，那么有些是六道外道是比较重一次，就是六识外道它比较就是严格说起来，就是大概说起来比较偏宗教式，那后来的六派哲学就比较偏哲学式。那么六识外道里面也有比较讲这些概念逻辑，那比如说舍利弗·穆建云的师父，他那种就是比较概念式，他并不是苦行外道那种比较仪式性，其实也不是。那所以有一些基本上这种哲学的概念或是比较抽象的东西，在佛陀时代基本上像奥义书这种基本上就流行。那佛陀多少都会引用，但是我们会发现佛陀是看针对不同的人来说的。那么对于这些哲学名相或是这一些专业术语的话，其实佛陀如果在一般人身上其实是不太用这些，但是都用大家知道的东西。那我们是因为把佛陀所有说过的法多数结集起来全部看，而且会认为这些名相很多。其实佛陀当时说法的时候，对五比丘没有讲这么多，对三家所以他就讲这部经而已，讲那个燃烧经而已，没有讲那么多，没有那么多深奥的名相。那我们现在是把所有的名相都拿来，所以就会觉得佛法好像很深。佛法的深不在那些名相，在于这个我这个道理不容易。佛法的难不在于学习这些知识，难在你实际上要去去除这个烦恼，有一点点难，不容易。但是要坚持就可以，你坚持正确的方法这样做，慢慢就可以。所以不要被这些很复杂的名相绊住。真正的佛法，它不在知识的累积，没有，你读很多，你看那些三教授还要读那么多，没有。你那个五比丘读那么多吗？周立盘木姐读那么多吗？舍利弗木姐也读得多一点，库罗那教长也读得多一点，读得多有好处。但你要解脱要去除烦恼，其实你就用一个方法。那因为每个人用的方法不一样，那不同的时代、不同的地区、不同的人，还有不同。就好像水多的地方，交通工具就以船为多；路多的就以车为多。小麦多的地方，多数人是吃面包的，或吃饺子、馒头的；米多的地方，多数人是吃米饭的，做成种种不同的面，其实就是不一样。那佛法也是这样，这样的人、那样的人，这边的风土、那边的风土，他们原有的观念怎么样？那我们是后来学的，就是这些全部的人，好像你有一点像说，如果佛陀在北方。就教他们怎么做馒头，怎么做饺子，怎么做面粉。在南方，就教他们怎么做饭，怎么做豆浆，类似像这样。那我们学的变成说，我们也要一台车，也要一艘船，也要什么什么都，因为佛陀就这么教。可是佛陀是针对不同地区的人，这样不同的人。那这个北方的比较下雪，就教他们怎么做面打。那南方的就怎么做电风扇那要吹风嘛那边北方要盖房子下雪所以那个地热系统是很重要的然后南方很热，那个冷气系统是很重要的就是不一样。那我们学就变成要学怎么样装冷气，要怎么装地热就变成这样其实你可以挑，你知道是知道，那个原理其实是一样的。但是你不能够全部都要，那个没办法，你就挑，就重点，你依你适合相应，然后你这样去修。就像这里观，我们讲的就是这里观，你看那么多经，从41经观内六处，42经观外六处，色身香味触法，然后又六畜生，不是叫你全部观的是，不是，你挑一个你比较相应。你观受、观想、观身心都可以
那基本上是这样的啊。那当然你可以全部的观音寺你都教做，可以到南方可以教人家怎么做冷气，到北方可以教人家怎么做冷气啊，在米多的地方教人家怎么做米饭，在面麦多的地方教人家怎么做面包，做得好吃，做得营养啊，是可以的。但是你自己要吃的话啊，你自己要吃的话，你不可能全部做起来啊，那给你挑一个吃不是？那当然太浪费时间，太浪费时间啊，你也吃不了那么多。但是你要交流的话，当然你什么都会是最好的。是这样子的，我们要把佛法的概念先弄弄，你会变得哦，这么多佛法我们都要学，都要学会。没有，没有人告诉你要这样，啊，这不是的。好，所以啊，眼处生思，眼处生爱，啊，那爱基本上是比较明显、比较主要的一个核心，就是我见跟我爱，啊，那么。触具受想思啊，那这个爱是六爱生啊，是六爱生。好，那这个是总的来说啊，就四十二到四十八经，那都一样，所以就不用再写啊，不用再写。你如果看大波的经啊，它就是全部把它列出来，重复的、重复的啊，不止写，不止列。好，现在来看四十九经。就前面是四十二到四十八的，所以我们就大概知道。那这个很明显是编排的，编排的就照同样的。那即使没有的，他我相信佛陀不会说念六内六处说完，说外六处，外六处说完说六四生啊，他不绝对不会这样。这个是编排在一起，他同样的告诉你啊，因为这个也是编排。好，现在看四十九经，他说有一天这么一个时候，佛在王舍城。迦兰陀主要啊，是处理金色。我们说过最主要的两个金色啊，舍卫城的，在舍卫城的起源金色，几树几孤独眼金色，其实是须达多。如果照名字来讲，应该是须达多金色啊，须达多长者。那须达多又叫做几孤独，几孤独长者，因为他们照顾那些孤苦无依的人啊，有点像药师如来的本愿啊，照顾那些孤苦无依的人。那这个是给他们规范，给他们光明。须达多又是正出国嘛，啊，我们说到药师经其实也是这样，点灯最重要的就是灯，最主要的就是光跟热，灯最主要的是光跟热，光带来照明，给迷茫中的人指引；热带来温暖，啊，给孤苦一样，给孤苦的人啊做什么？做照顾，就是温暖。那么让寒冷的人可以得温暖，让孤苦的人可以得温暖，它就带来照明的温暖。那么点灯并不是你在佛前给佛带来光明跟温暖，不是。你在佛前点灯，意思是在佛前许愿，要给就像佛带给你光明跟温暖一样。那么你要带给众生光明跟温暖，其实是这个意思。后来我们都把他这个意思弄错了，变成我在佛前点一盏灯，佛会给我光明跟温暖。当然佛给你光明温暖，但是意思是你要去给众生光明跟温暖。你这个灯是点在佛前，但实际上是要点在众生的身心里面。是把你自己当一盏灯，把你自己当一盏灯，然后去为众生做照明，为众生做温暖，给众生温暖，其实这样的，它是这样的意思。你看药师佛的十二大愿，它就是这个意思。第一愿是什么？我自身，愿我自身光明，就是你自己要有智慧，那你自己要有福报。你有福报，然后又有慈悲心，你就可以带给众生温暖。你自己有智慧，又有慈悲心，你就可以给众生做照明。其实这个意思啊，那我们都不知道，经常在佛前点灯。是你在佛前点灯，但是你要让自己成为一盏灯。你走到哪里，黑暗的地方就有光明，迷茫的人就有指引。你走到那里，所有孤苦
贫穷无依无户的人，要是心里面舍得，就有温暖。其实这个意思啊，那我们都误会了，都一直我们有孤苦的时候，就在佛前点灯，希望佛消除我们的苦。我们在迷茫不知所措的时候，就点盏灯，希望佛慧能指引。当然，但是你要去读佛法，佛经就是给你指引，告诉你怎么除苦。不就回到原来了？怎么你苦怎么了？你为什么会受苦？你要从佛法里面得到指引。你的福报就是从你如梭修行得来的，你的智慧就是从闻思修佛法而来的。那么你得到了这个佛法之后，你发愿要把你所得到的智慧跟你所得到的福报向佛告诉你一样，你再去告诉别人；向佛给你指引一样，你再去指引别人；向佛给你照顾，给你温暖一样，你再去照顾别人。其实啊，这个是真正的药师法。那我们不是啊，我们就念药师咒了。药师咒其实就是皈依药师琉璃光如来，皈依药师琉璃光如来，然后说要让这个药升起，他的咒语就是这个意思而已啊。那意思是怎么样？我要向药师琉璃光学习，自身有光明，第一愿自身有光明，第一愿到第三愿就是这样。那后面就是把这个光明带给众生，自身有福报，把这个福报带给众生，他就是这个意思而已。那你不知道啊，你就天天有病来就求药师佛，不是？有病想想药师佛，怎么样有这个智慧的福报？你自己有病，你想办法帮助别人医病。那么这样你自己的病才会好病，越无私你自己越有力量。己亦于人，己亦为人，己亦有，己亦于人，己亦多。老子说的，那这个是一个道理，这个其实是因果循环的道理。此有故彼有，此有故彼有，那这个其实很重要。好，我们再往底下看，怎么会讲到药师根本？顺便讲，这是佛法，这个是佛法的核心。我们要会读佛法，我告诉你，每一本经你都可以读出道来。你要不会，我们就是那个仪式，就需要那个仪式，我们要有49盏灯，要算49盏，不可以少一盏。还有色线，什么颜色的，那个幡要做多大，那个咒要念几遍，不在那里，不在那里，佛法不在那里。你就是在那个仪式，就好像大悲咒，我念了，不在那里，不在念那个咒，那个咒音要49，几句几句的咒，大悲咒有很多种，要那个音要念，要念梵闽南语音的、唐音的、梵音的、古梵音的、摩羯陀口音的，不在那里，不在那个声音，不在那个种子字，不在那个仪式，不是念的时候要怎么样，都不在那里，在于大悲心，在于平等心，在于无我之心。在于要利益众生的心，在这些上所有的功德都在你的心，所有的烦恼也都在你的心。你要调伏你的心，让这个烦恼不起作用，让那个戒定会起作用，在你身上起作用，在众生身上起作用。佛法就是这样的，这个是很重要的。好，我们往底下看所以他这里讲讲到这个我们讲到这个迦兰陀主人，佛陀主要有一个地方王舍城我们讲到这个须达多长者跟迦兰陀长者这两个长者。那讲到须达多长者，他这是几孤独我说我为什么会讲到药师经你要讲到几孤独长者。那其实药师经的一个重点就在像须达多这样几孤独，然后护持佛教，然后让佛法正法有助，然后这个众生就可以依正法不得依苦得依。它是这样的观念，这个观念其实就是药师经的观念，这个观念是药师经的观念。好，那迦兰陀长者是另外一个长者，是佛陀最早的金色，叫做足理金色。佛陀最早是在王子城后来才到舍卫城去。那到舍卫城的因缘，其实就是因为
几孤独长者。几孤独长者为什么会在舍卫城盖一个起点新社呢？就是因为他在王守成听见，他是来王守成做生意的，长者他们都是商人，很有钱，他是来王守成做生意的。大都市嘛，就好像台北来台中做生意一样嘛。那个时候台北没有讲堂嘛，只有佛只在台中嘛，就王守成。那王守成只有一个金色，就是迦兰陀族者，迦兰陀族人，就是我们叫族人金色，迦兰陀长者盖。然后盖的时候，佛在这边讲经。啊，起眼金色不是这个悉达多长者来做生意，住在他的朋友家，他的朋友也是商人，啊，有一点像啊这个郭台铭住在王永庆家这样。很多有钱人都做生意，然后这个时候刚好佛有讲经，那这个他的朋友啊，不是这个迦兰陀长者，是另外一个长者，他要去听经，然后他要供生，那么全家都在忙，全家整夜都在忙，因为在供生都是早上就去，所以他们因为去的人很多，所以金色当时就已经。竹林金色当时就住很多人，那最早的就是有一千多人，1200多人已经住在竹林金色，所以才会去到多长子要盖金色，要那么多人去，他才会长很大的地方。那个时候要共生，所以要准备那么多人吃的。虽然他们是很富有，但是要准备那么多人吃的，也要准备很久，所以已经准备大概一两天了。那隔天就要去。去到他长者去住在他朋友家的时候，他们隔天就要去供生，所以全家包括佣人啊，可能几百个人不晓得，反正就很多人都在忙，整夜都在忙。他看得很奇怪，如果你要去供养国王的话，叫佣人做就好了，干嘛你们全家人啊？他自己也做啊，做到满头大汗，做到很忙啊，做到很欢喜，他就很奇怪，他就问他，你到底要去？要做这些叫什么？你们忙做什么？你不知道，我们明天要去供圣、供佛，他都没听过啊。因为那个时候佛只在竹林精舍里，还没有到其他地方，就在竹林精舍里。他说：“如果你是要供养国王的话，摩揭陀国的，摩揭陀国是毗婆娑罗王，如果你是要供养国王的话，那么你也不用这么忙啊，叫底下的人做就好了，不是他供。”我亲自说，很舒适的，怎样怎样，他听都没听过，他不知道有佛，然后他说，那你们明天去，我可不可以跟你去？那可以，欢迎欢迎，跟你去。去的时候，那有供生佛就会说法，我就会说法，因为很多人来，要为他们说法，所以这个佛就说法，说法这个须达多因为没看过，就很专心听，一听就出国。最厉害，过去你在过去累积的，你一定要过去累积。一般来讲，古代的人说，这个书到今生读一次，确实是，都是累积来的。我觉得我的佛法也不是这一生读，是累积来的。但是你说那这样，我过去没读，所以我不懂。今生不读，必尽止。你今生再不读，那你就更迟了。一天，那就是要累积，不断累积，一天一天累积，要常常读，所以常常要怎么样？要烁烁思维，要多闻熏习，要烁烁思维，一定要这样。这两个没有做到，就是我说学习佛法要从两个地方做起，一个叫少欲知足，对世间的东西呢不要太执着，有就好，有就好，够就好，可以用就好，有也好，没有也好，多也好，少也好，那么。比较好的也好，比较不好的也好，都可以少欲知足，对世间的需求尽量减少，这个是少，就是一多一少，少就是要少欲知足，对于世间的需求少欲知足，对于佛法呢，要多闻熏习，要多，要永不厌倦，不可以说啊够了，我可以了，没有够了，没有够了，没有够了，修福报没有够的时候，连佛圆满都要来修福报。
连佛已经成佛了，他都还要常常思维佛法，还要精进，你看没有够的。修学佛法要多，五修学要多，而且永不厌倦。对世间的要少，要少一些说。这两年要开始，多闻熏习，然后硕硕思维，就这样，不断不断，那么慢慢慢慢就，刚开始是一加一，后来二加二，后来就二乘二，就跳的就比较快，就很容易了，就越练越多，越练越多，就不是一次的一个字，刚开始学习是一次的一个字，后来是一次的两个字，后来就是一次认十几个、二十几个字，因为那个能力增长。所以佛法也是这样，所以他这样编是有意思的，就是你不断不断，同样的东西你不断不断，说说说说，就是都在这个地方不断的思维，很容易就开掉。当然你修的时候不是每个都这样修，但是你理解的时候，这样其实很容易就会知道，你就很容易用法跟法会通，法跟法会通。你看，它这里内六处，外就外六处，然后六处是你看五蕴六。五蕴六处，五蕴十二处，十八界，你看，他就在那边做汇通，通了，慢慢慢慢，你通了之后，法跟心就通，真的，法跟心就通，法一旦跟心通了，那个就你就可以，不管哪一部经，你都会能够看出它的道理出来，要不然人家是跟你讲清楚的，你还是不知道，知道了也不容易做到。就变成这样，但是如果你这样学习之后，就算人家不讲，你也会知道。知道了，你很容易就做到。你做你知道，你知道你会做。所以叫正念正知，正念，正念佛所说的法，闻了你听来的法，你正念常常。那么正知你所念的，正念你所知的。正知你所念的，正念你所知的，你所知道的，你所修的法，你知道它是什么意思，你完全知道。所以，那你所知道的法，你都不忘记，你常常意念，知道吗？常常受持意念，不忘不思你所受的法。那这个就是你常常的意念，你所知道的。那么你所意念的一切法，你都知道，你不会完全不知。像大家跟我念咒念什么，你也不知道是什么。来药师经背解念，你也不知道药师经到底在教我做什么。送完药师经，你也不知道我接下来要怎么做。没有，送完药师经做完了，功德就圆满了。没有，才刚开始而已，不圆满。你都不明白经义。阿含经、杂含也是一样，阿弥陀经也是一样，无量寿经也是一样，地藏经也是一样。那我们没有啊，我们就是从开始送到送完，它就完了，功德就圆满。什么叫功德圆满？功德都还没看到，都还没升起也圆满。这个是多数人都不知道的，所以你所念的你不知，所知的你又没有念，你没有常常念啊，那这样就麻烦了。这个没办法，这在佛法上，你修一千年啊，你还是凡夫。愚痴无闻凡夫，愚痴无闻凡夫。这个阿含经里面这样说的，你就诵了一千部、一万部，念了一百万遍的咒，念了一百万遍的佛号，你还是跟佛没有关系，没有血缘关系，没有法缘关系。这很麻烦。就是佛教徒用功是人用功，浅浅是人浅浅，但多数不向外道，这很麻烦。我们真的要得到佛法的利益，不要这样啊！我们要去改啊，什么叫不转正？你看太久没有跟你们讲了，就是一些观念还是要讲，就是我觉得很重要的观念，时时想到要跟你们讲一下，跟你讲一下。那这个时候我们改改到加兰多长者，那这个悉达多长者因为要去他朋友家，就后来听了法，之后就回去，要找一个地方，一定要请。看这个就是发心。我听到，我得到佛的指引，得到佛的光明，从这个光明里面，我人生得到了光明，我一定要把这个光明跟这种温暖，从佛那边得来的光跟热，智慧跟福报，我一定要带给其他人，
这种心啊一定要发起来啊，所以他就想办法运用他现在有的福报去盖一间金舍，找啊找啊才找到七佛太子，七佛太子都不卖，但是他们关系都很好，所以他后来还是跟他买起来，买起来你看那个起点金舍发挥多大的作用，佛多数都在起点金舍，二十几年在起点金舍，起点金舍变成一个根据地，利益了多少悉达多，所以悉达多其实是我们讲的伽蓝，伽蓝尊者，伽蓝护法，悉达多是最主要的一个，是寺院里面，寺院里面其实迦兰陀是比较早的，比较早的，但是悉达多其实是在护法这一边，他刚盖那个金色，他刚刚盖那个金色度多少，度多少，佛陀在那里说法。但是你要有这个心啊，你要自己有光啊，他自己有光，然后他希望所有的人都可以得到这个光，他从佛法中得到医护来，不然这个整个生命无依无护，到底要靠谁不知道，他从佛法中得到温暖，他要把这个医护，把这个温暖带给所有的众生，就好像范冲也一样，范冲也一样，人家去一个看风水地理的去到他家，看到说哇，跟他讲，不是跟他讲，跟其他人讲，哇，这个地是谁的？这个地如果盖成，在这个地上的人，就是住在这间房子的人，以后一定会出状元。这间房子啊，会给地里的地人庇佑这些人。那有人就去跟范冲讲，因为他的朋友，他讲给那个算命的人，就是看风水的人，应该经过看到。就跟他讲，他马上去跟范仲淹讲，范仲淹一听到马上说，如果真的是这样这么好，不可以我一个人独享，他就把他盖成学校，这种心哦，我想说如果是我，我可能也不会这么做，我会觉得我欢喜，赶快让我的亲戚朋友弟子都来这里住，可以出状元，他不这么想，我告诉你这种无私的心难得，他马上想如果这么好，要让所有的人都享用这样的利益。如果这个地方真的这么好，所以他就把家捐出来哦，盖成学校，给这所有的人来读书的人，都可以得到利益。这个心，这个其实就是什么菩提心。我知道好，我知道佛法的好。我要让人都能够得到佛法的好，我知道佛法可以帮助一切众生，我要让一切众生都可以得到佛法的帮助，是不是？这个不容易的。我自己有时候反省我自己，老实讲，我是有菩提心，但菩提心有缺失，没有那么大。但是我算有菩提心的哦，我自己算有菩提心的，真的。但是就是我们很惭愧的，没办法做到。真正的收获还没办法，但是没办法没关系，还没成佛。但是成菩提心不是成佛才有的，菩提心是想成佛的时候有的，只是没有圆满，到成佛的时候才圆满。它不是成佛就圆满不退，没有，就是你要有想拥有跟佛一样这个菩提心，我赞叹，我尊重，我想学习。那你会看到自己的不圆满，当然你都还没成佛，你要看到自己有缺陷，当然慢慢把它补足，慢慢将它扩大，慢慢让它圆满，不过就是这个过程嘛。其实这个是，所以我希望大家真的是读了佛法，读了佛法第一个一定要体会佛真正的佛法，你听到的不是真正的佛法啊，天天都在那边求啊，天天都在那边希望天掉，天上掉福德下来，掉智慧下来，然后刚好被你接到，天天都在求那个。我告诉你，没有这种事。一定要从自己修起，自心，从自己的身心。我们看到佛陀时代那些在家居士一样，很多人正出国、恶国、三国。现在人出家人都正出国、恶国，很少。为什么？不在求，强调是这个咒可以降魔，
啊，持念这个佛号啊，它可以多大的功德？告诉你，所有的功德跟所有的作用都离我们的心升起，不离开身心、啊。那么你一定要让自己更无私、更智慧、更有慈悲，这个是佛法教我们的。啊、那我们从过去这个须陀洹长者的身上，迦兰陀长者的身上，其实都可以看到。那么圣曼夫人啊，茉莉夫人啊，这些在家人都很厉害。那舍利弗、目犍连、富罗那、迦旃延，乃至于、啊、看起来比较不理的叫大迦叶，都很有慈悲。你看佛陀一入灭，他就担心佛法的光会减弱，他赶快结集经典啊。大家那个国王不知道，都去跟舍利供养舍利就有功德，不是真正的真正的功德不在供养舍利，真正的功德在什么？让正法得住，这个是真正的功德。供养舍利是羡慕或是追随，想到佛的功德是忆佛功德而已。供养舍利是由舍利想到佛，想到佛，想到佛的功德，想到佛的功德，希望跟佛学习，是这样的一个刺激。但是真正能够跟佛学习是什么？佛的法，佛法，这个才是啊。所以真正聪明的人，不是天天在那拜舍利，希望舍利带给他福报，不是。真正聪明的人是不断的学习佛法，从佛法中知道要怎么做，增长智慧，增长智慧，这个才是，这个才是佛教徒应该要知道的。好，他说这个时候就在迦兰陀主委。那这个时候佛告罗诃罗，罗诃罗基本上是在第六年或第七年，应该是第六年。第六年的时候，他本来就是第七年。那么出家了，因为佛陀金刚王生病了，佛陀回去看他们，那个时候已经是第六年。那回去的时候，他回去大概两次还是三次，那么。回去的时候大概就是不久罗诃罗就出家了，回去就住在那附近，尽管我们大概为他盖了，在附近在他的那个迦毗罗卫国那边盖了一个金舍，所以才会发生那个阿哲斯王，就是优利王，不是阿哲斯王，优利王，然后因为盖好金舍，然后佛陀要回来，然后他就先坐上去，然后就给那些释迦族的人骂，然后拉下来，他就怀恨在心，才会琉璃王灭释迦族的这件事。就是因为金色也是盖在那里，然后他过去那边读书嘛。然后这个大概就是在第六年、第七年那时候出家。那也因为他出家，后来净化王就要求，以后所有要出家的都要经过父母同意，才有这一条。那不然就没有啊。啊，佛陀本身都没有经过父母同意的，很多人都没有经过父母同意。那后来因为这个金刚王那个时候还没有正道，所以就很伤心。佛陀出家他已经很伤心，他唯一的孙子他又把他带出家，你是要我灭，你是要我绝种，所以他才会要求，他才我相信，如果金刚王真的出国之后，他后来正三国，听说了，如果他正果的话，他绝对不会这样想。但是那个时候他还没有，那在一个父亲啊，爷爷或是他家族的观念，他宗族的观念，那他毕竟还是一国的国王，那么他会有这种心难免，后来就要求佛陀答应，所以后来出家都要先经过父母同意，说是这样说的，其实我出家也没有经过父母同意，他没有同意不同意，因为他就不知道要怎么同意不同意，他没有不同意啊，他也没有同意，因为他就不知道。出家后才知道啊，所以他说父母不同意不能出家。好，那师尊就跟罗诃罗讲，他说云何知云何见啊，这个跟前面的一样，在无印处时候就讲过一次，云何知云何见，于此世身及外一切相，无有我所慢死。就是说，我们之所以会轮回，是因为有我见我爱，
怎么样没有我就完。这个经，因为无蕴有的六入处都会在有一份，这个是他们解体经典的习惯。那实际上有可能佛五蕴同样的概念讲一次，六入处也讲一次，但有可能没有啊，只是解体经典的人后来觉得应该要有，就所以无蕴有的或六入处基本上又有一份。我们看，我们翻到32页看，32页啊，一样有蕴有，一样有这个经。前面的大多数一样，就是重新再弄一遍。好，我们看32页30经啊，一样。我们先把30经再回，因为这个我们讲过，但是太久啊，我们已经忘了啊，我们就稍微看一下，再回头来看这个。你看啊，这个古音颂，古音颂的30经啊，32页一样。你看，佛陀在迦兰陀主演，这个时候啊，我跟佛陀讲。云何知云何见？我此四生即外境界的界相，无有我所同万事系统。好，你看一样，是这个经是一样的。好，我们翻过来，但是里面的内容稍微有点变，就是把无蕴变成什么？变成六入处一样的。啊，那后面有很多经都是一样的。那是不是佛跟罗诃罗讲无蕴观，又讲六入啊？这很明显应该是不是这样？但是它无蕴一词又是一个好，所以啊，我此于此四生，四生就是有四之身啊，其实就是我这个身心啊。那么我们这个身心最重要的有情的两个概念，有情啊，世间的分类啊，界门纲目科属种啊，就是什么界什么界。那么在这个生物里面可能分比较多啊，比如说真菌的啊，细菌的、真菌的，然后动物的、植物的，还有是哺乳类啊，比如说众生界里面，那么可能在生物界里面分的比较多，就世间的现象啊，矿物，我记得以前是分矿物、植物、动物，以前啊，就有这三种。就是世间的一切分成矿物、植物、动物，现在好像分五种，动物、植物、矿物，还有真菌类，还有不知道是什么类，反正就是有大概分五种。那佛法只分两种，有情跟无情，这是两种，就是两种。但是当然有中间一些地带，比如说细菌到底是不是生命，病毒到底是不是有情。那这种就我们就不知道，佛陀没有讲到这边来，他基本上就分有情跟无情，像植物跟矿物都在无情界里面，植物跟矿物都在无情界里面，那病毒细菌这个没有讲，但是像我们身体里面有很多细胞，那细胞它自己或是红血球、白血球，它就像细菌一样，它也自己啊会吸收营养、会生老病死啊，有这些啊，但是那个都不是。有情的一个定义就是两个，就是分有情跟无情而已。那么就是我们叫做有情世间跟国土世间，就有情跟无情。那么有情的两个特点，一个就是有情爱，有情爱；一个就是有情事，就是有爱跟事，就是有事跟有感情的作用，跟有这个类似的作用。所以这个叫做有事之身，基本上是以这个事为主。这个事如果走了，没有这个事了，没有这个事，那么那个人就不叫做人，那个人叫死了。就算你入定，那个事你还在，你入定事还在，他好像都没作用，没有睡觉了，昏沉了，那个事也还在。但是事离开了，没有事了，没有事，那就是一个尸体而已。他也是一个人，但是身体也许会有作用。你打他，他也许会红肿，他也许会有一些生理现象，但是他就不是叫有情，所以一般叫做有事之身，有事之身。那后来唯识基本上就用阿赖耶识来称定他，就去后先来做主公，这个事入他的那个生命才开始，事走了，那个生命就结束，所以。不是看有没有心跳，有没有呼吸，是看事还在不在，基本上是这样。
好，所以这个是后来就想有四之身，这个叫做有四之身啊。那这里简单叫做四身，所以我看到这个四身，有时候不晓得是什么，其实就是有四之身。那有四之身不只是身体而已，这是身心现象，色受想行识啊，是这样。那么即外一切相，外这个身心是外面的界，所以是六入处，眼耳鼻舌身，对，因为我们认识外界是靠感官的，你哪一个感官坏掉了，没有那个感官，你就认识不了那个界。就像你眼睛瞎掉，你就不能分青黄赤白。你的鼻子啊，像现在这种什么冠状病毒，会破坏你的鼻根的系统，你就不能够分辨香臭啊，那吃不到，它会破坏你的鼻根跟舌根，所以你闻不到香臭，也尝不到酸甜苦辣啊，好像是这样。现在好像比较不会，那以前你得了这个是会这样的，你就不能辨香臭，然后也吃不到那个味道啊。那这个鼻根跟舌根没有，像色界也没有，色界也没有鼻根跟舌根，有鼻根跟舌根的，但是没有鼻识跟舌识，它就没有这种作用，到色界就没有。那所以我们能够认识，如果有七种感官就有七种认识，有八种就有八种。那你到这些每一个有情它所认识的范围不一样，比如说我们眼睛能够看跟天眼看的不一样，那跟动物也不一样啊，老鹰也看我更不一样，能够看的范围，比如说我们能够看的可见色啊，比如说红外线我们是看不到的，紫外线我们看不到，光谱比较短的，红橙黄绿蓝，蓝光上去我们就大概看不到，蓝光紫光啊，这个我们大概就看不到啊，就是我们看的范围跟听声音的太高频跟太低频的声音我们也听不到啊，但是那个海豚就听得到，所以那个感官去认识这个世界。那你认识多少世界，多广多大多少，其实跟你的感官有关系。那每一个有情的感官是不一样的啊，不是都有。我们现在是有六种啊，包括意有六种啊。那外表的就是五官，观感、感官、感觉、感受啊。由这里认识世界，那哪一个没有了，你这一块就没有，这一块就没有。那你所认识的就是你的感官所能够触及的，所以佛法是从这一部分讲的。那当然是为人讲的，因为它都是依人的状态来设定来说的。那如果为天人，然后为鬼道，或为什么，就不是这样子，就不是这样子。所以佛法是以人为本的，确实是这样的。你看这个五蕴六识都是以人为本的，那后来我们就变成以天啊，或是以鬼。那其实就是这样，就是这样。所以他这里讲啊，四身即外界相，无有我所我慢，只是一种啊。其实跟前面是一样的。简单讲就是，我要怎么样观才能知道我啊，无我我所、啊。然后后面的我慢只是一种啊，其实就是我见的一种啊，我见我慢我死啊，然后是一种，我见是一种啊，罗罗白佛也。世尊是法根，世尊跟罗罗讲，你怎么知怎么见，就是你要怎么修成见悟，因为就是要证得无我，关键就是我爱跟我见。那么他说世尊是法根，法眼法一，就是世尊是法的根本，就是从中出家，就是佛法就是佛所说法。那其实佛法不一定是佛所说法，但是我们现在的佛法是佛说才，我们才知道佛是觉悟的，就是觉者所说的，就是觉悟的法，就是真正的法，真实的法，就道理在哪里。所以他说是法的根本啊，是法的所依啊，这之前我们也有讲过。然后善哉世尊，那么因为本来是佛问罗罗，那罗罗就说：“那这个佛最知道，这个佛怎么证？因为佛已经证得无我的人嘛，圆满证得无我的，而且知道世间是无我的，这个是佛说的，我们才知道。”
所以佛是一切一切啊觉者，就是觉一切法的人啊，觉悟一切，觉悟真理的人，正得真理的人，佛陀就是觉者的意思，正道觉悟真理的人叫做佛，这是觉者的意思。那释迦牟尼是释迦祖的贤人，释迦牟尼佛是释迦是他的姓，他释迦祖他的种族，他在释迦祖里面觉悟到真理的觉者贤人啊，这叫释迦牟尼佛啊，其实是这样啊，这个跟阿弥陀佛是不一样的，阿弥陀佛是表佛的功德无量光跟无量寿，释迦牟尼佛没有讲到，只是说他是在释迦族，他这个释迦是种族，阿弥陀佛不是，阿弥陀佛是他的功德无量光无量寿，是不一样的。好，那么他说，上哉世尊，当为诸比丘广说此，应该要为比丘说，因为这个很重要，所以应该要怎么讲我，怎么证得我，从哪里修啊？就好像说舍利弗说，说法就是调伏贪嗔痴，那怎么调伏？从哪里调伏？为什么要调伏？讲这个，确实啊，这个要弄明白啊，我要弄明白啊。你说那调伏为什么要调伏？不调伏会怎么样？调伏之后会怎么样？从哪里调伏？哎，这个都要弄清楚，一样。那既然要证无我，那希望佛，无我是关键，那佛为大众说。怎么样证悟？佛说了之后，就诸比丘，即使包括他自己的，我们说了之后，那么应该会就会照佛所教的我们去修，啊，叫做当受奉行，受就是受持的，当就是我们会应当，啊，我们会照佛教我们的方法，依教奉行，受持依教奉，受持就是把它意念在心，照得到，就好像我们在跟你讲路，怎么走怎么走，我要先记起来。受持先记起来，记起来说哦，他说第一你要转到哪里，走几百公尺，看到什么要怎么转，怎么转，怎么转，就依他所说的去转，依佛所教的我们怎么样？第一个要先记起来受持，然后要依教奉行，要去做啊。好，那底下就是佛在跟罗诃罗讲的，那这个若过去若未来若现在，这个其实就是五蕴颂里面的。只是把它换作眼耳鼻舌身意，那当然可以加上色声香味触法，可以加上眼视耳视，眼视所生触，眼触所生受，都可以加上这样，其实这样，所以后面的就是五十到五十六都一样，也一样是这样。好，那我们时间到，就先讲到这里。